计时，好，开始计时。帮我计时啊，锻炼一下我的中国速度。尝一尝有什么需要改进的。对，导航过来。在武汉桥口，小帆帆，武汉桥口，子润小学。老板是必然的。必须是老板，好脏啊！衣服上。啊，这饼好了，可以打鸡蛋了。再给你们看看怎么做啊？能看见吗？歪掉了，谢谢山河哥的灯牌。自己吃，这个做给自己吃。这卖的啥？鸡蛋灌饼。吃完打把 PK 完美收场 OK 了，也是厉害啊，是吧？哎，这个车啊，来来回回拖的累死人。知道了，你要出摊你就不开它了，要出摊就离不开这个小车，知道吗？